好，今天来介绍这一个成孔钻哈，就是我们说的木工的沙拉钻哈。那这样子，这是铝合金的哈，这一个是滑动的哈，不会伤我们的表面哈。那这个是这样子的哈，钻孔、成孔和锁螺丝一起来哈。好，那这一个。这个是我们一般的 M4的哈 ，M4 16的，这是 M4 乘以30的。那这个是可以调整这个成孔的哈，这边是可以调整成孔的，有没有啊？可以调整成孔，一般我们就是调在4的这个地方了啊。那我们就是这样子啊，这是 M4 乘以16的，大概是这样子啊，可以的。现在就把它固定起来。哦，这样子，那这个是调整成孔的啊。里面的话，这个是可以更换刀头的啊。整个拿开，这个是可以更换的啊。调整这一个钻孔的深度，比如说我这个是 M4乘以30的，那我就长一点，像这样子刚刚好，这样转进去。好，那一样是大概成孔这样子，大概在4这个位置。好，这样子就可以了。这样子就可以。哦，这样子装完之后直接脱离，直接锁就可以。好，现在我们实际来操作哈。这个是我们常用的 M4乘以16的哈的螺丝哈。那这一个的话装进去，钻孔和成孔，好，很快脱离螺丝 ，OK。